台大医院金三分院今天上午在金山区美田活动中心举办了一场医疗健康讲座。不过特别的是，除了在这场讲座当中有教导大家如何吃得健康，以及宣导安宁照护之外，更重要的是在一场的每一位，不管是年轻的学生还是长者，都要担负一项重任，就是戒烟戒槟的健康志工。像抽烟来讲，它不只是对本身各种癌症都有影响，那也会有二手烟跟三手烟的问题。那希望说，跟社区的这些青少年朋友啦，还有阿伯阿姨，能够回到社区中担任这个戒烟跟戒槟的志工，那跟他们的家人啊，还有好朋友、同学，能够宣导这些的危害。那希望整个社区能够远离香烟跟槟榔的危害。金山医院表示，其实邀请民众来参与这场讲座，除了让大家知道有许多的健康知识之外，也希望大家能够帮忙，在身边若是有吃槟榔或者是抽烟的朋友以及家人，都可以劝说戒掉。对此，许多的年轻大学生对于参与志工都认为非常的有意义。如果身边有人就是抽烟的话，你会跟他怎么说？叫他不要抽烟，不然对身体很不好。可能告诉他们会致癌，还是对身体不好，然后威胁他们之类的。就劝他们尽量不要。可能就是可以为自己身旁的亲友尽一份力，然后让他们远离癌症。找来年轻学子来担任戒烟戒槟志工，胸前贴上贴纸代表的意义更是重大。金山医院也希望借由这一场讲座，让所有参与年长以及年轻的居民都能够学到，将带给身边的人远离抽烟与吃槟榔的坏习惯。记者许端毅，金山采访报道。